今天我们要来进行 Scratch 的音效及字幕的录制教学。首先开启 Scratch 的官网，点选登入，登入完成后，左上角点选创造，开启新的专案。开启新专案以后，在选个角色的地方不要点下去，往上挪有一个绘画，点开来以后，这边有一个绘图的界面，点选文字输入，将第一幕的内容打入。输入完成后，需要调整对齐正中央。这边可以改字体的颜色。完成之后呢，需要进行第二幕的内容，可以点选复制。如果内容长度不一样，需要特别注意，这边要再重新对齐一次中心，避免位置跑掉。第三幕跟第四幕的内容也是一样。完成以后呢，点选程式的地方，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的这是最后一幕这个内容，但是一开始需要从第一幕开始，所以我们要先选取当绿旗被点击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将外观的造型设置成第一幕。此时要先隐藏，确定好造型是第一幕，并且将位置定位到 X 为0 Y 为适当位置，接着才显示出来。完成后需要搭配我们的音效。音效录制呢，先将原本的删除，一样在选个音效的地方不点击下去，往上挪有录制，点击录制，需要开启麦克风的权限才能使用。点击下方的按钮开始进行录制。这是第一幕，这边可以听。这是第一幕。这个内容呢，不是我一开始设定的内容，因此可以点选重新录音。这是第一幕的字。这是第一幕的字。这是第一幕的字。这边可以做剪辑，将内容裁剪到适当的大小后，点选储存。完成后，第二幕、第三幕及第四幕也是这样子制作。这是第二幕的内容。这是第二幕的内容。这是第三幕的内容。这是第三幕的内容。这是最后一幕。这是最后一幕。这边编辑的内容就是稍后会在程式里面显示出它是第几幕。程式的地方呢，点选音效，播放第一幕直到结束。将第一幕的内容播完之后，将造型切换为第二幕的造型。
接着再次播放音效，直到第2幕结束，切换为第3幕的造型，并播放第3幕的音效。最后切换成第4幕的造型，并播放第4幕的音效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最后的效果。这是第1幕的字，这是第2幕的内容，这是第3幕的内容，这是最后一幕。这样子就完成了字幕的制作。如果背景呢是比较深的颜色，导致看不清楚字幕的内容，可以选择在字幕的下方加一个透明的长方形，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颜色，移到最下层，一样要对齐正中间，这样子就会有一个颜色为底，让字幕显现出来。其他幕的内容也是一样的，移到最下层。这是第1幕的字，这是第2幕的内容，这是第3幕的内容，这是最后一幕。这样子就完成了我们的音效以及字幕的制作。